听好了，明天一早，边关安置配对，立功军官来见人。能结队的结队，最后没有配对成功的，去后勤做苦役。别想着偷懒，都给我打起精神来！我去了，老娘不是在末世基地里面搬砖吗？谁把我穿这破地方来了？等等，我穿越了。刚穿成了一个尚书家的千金小姐，结果尚书立马就被抄家了，全家流放发配边关当苦役。好歹先让我享受享受下帅哥和金钱啊，哪怕让我吃顿好的再上路也行啊。秋香，你都快死了还骂人呢？就你这副德行，到了边关也没人要你。关你屁事，管好你自己那张破嘴巴。我看你印堂发黑，两眼冒黑气，最近怕是有血光之灾。吵什么吵？再吵把你们扔野地里喂狼！算了，末世10年，什么苦没吃过，这点算什么？到了地方再说，大不了去边关种地，当个快乐的小农妇。好家伙，这破地方比我末世基地还惨。基地至少有发电机，这连个像样的厕所都没有。都听好了，明天一早，边关安置配对，立功军官来见人。能结队的结队，最后没有配对成功的，去后勤做苦役。别想着偷懒，都给我打起精神来！末世基地生存法则第1条，到了新地方，先搞清楚哪里有吃的，哪里能跑路。法则第2条，千万别去后勤做苦役，那玩意儿比末世打丧尸还累。听说后勤做苦役一天干10个时辰，饭都吃不饱，我可不想去做苦工啊！明天一定要找个靠谱的军官交队。我才不靠男人，我得自己找条活路。明天我要让所有人都惊掉下巴。大萧律令，边关安置，自愿折队。军官们来见人，姑娘们也可以自己挑。选中了是缘分，没选中的去后勤作坊。都给我打起精神来，别跟没吃饭似的。这个看着还行，看着就能生养，我要了。谢大人，谢大人，谢大人！看到没？这就是命，你等着去作坊吃苦吧。祝你幸福，希望你3年抱俩的时候还记得今天说过的话。这人跟其他人都不一样，他压根不想挑人，为什么？因为太穷了养不起，还是有什么隐情？不管了，就他了，至少看着有安全感，不像那些油腻大叔。还有人要见人吗？没有的话，剩下的全部安排去。等等，我选他。你选谁？那位百户大人。唐寅，你没搞错吧？他是咱们镇北军出了名的穷鬼，家里连耗子都饿死了3层。你嫁给他，还不如去作坊。你叫唐寅？是。跟我结队。我不娶妻，养不起。我不用你养，我能种地，能持家。你身手好，能保我安全，搭伙过日子，各取所需，相当于合租室友。只不过我张揽家务。我家只有1间漏雨的稻草屋，米缸已经见底了，你确定？有瓦遮头就行，有块地就能活，我又不指望住皇宫。有意思，行。秋香，你疯了吗？你嫁个穷鬼，你是不是脑子进水了？我乐意，你管得着吗？管好你自己吧，别到时候被王把总的小妾们欺负了来找我哭。什么小妾？回去问问你家王把总就知道了。
到了。后悔了。后悔？我秋香的字典里没有这2个字。就这点东西，你真要明天就把我饿死啊？能领多少？1天2顿，1人1份。也就是说，我们2个人1天只能吃2份军粮。不够。我知道，但没办法。谁说没办法？明天一早，带我进山。山里什么都没有。有没有我说了算，你只管带路，剩下的交给我，让你见识见识什么叫宝藏女孩。找到了，发财了！这是什么？不就是一根草吗？这是黄芪，品相这么好，能换10斤大米，你眼睛用来出气的。这点东西，2个人撑不过半天，必须进山。再不进山，我就要成为史上第一个穿越后被饿死的女主角了。这说出去多丢人！走吧，进山。你真要去？不去的话，今天我们俩都得饿肚子。你选吧，是饿死还是进山碰碰运气？进山。你怎么知道这条路？我在这山里巡逻3年都没走过这里。我天生方向感好，不像某些人，在自家门口都能迷路。这是野菜，我怎么从来没见过这个地方有？这地方太偏僻，一般人不会走到这么深的地方来。而且荠菜长得矮，容易被杂草盖住。你们这些当兵的走路都带风，能看见才有鬼。够了，这些够吃2天了。再往前走走，我闻到有药材的味道。药材？我怎么什么都没闻到？你那鼻子是用来喘气的，不是用来闻东西的。跟着走就是了。这女人到底是什么物种？找到了，发财了！走，回去了，今晚有好吃的了。这是我这几个月吃的最好的一顿饭。以后天天都能这样，只要你乖乖听话，跟着我混，保证你吃香的喝辣的。你真的不嫌弃我？嫌弃什么？我说了，搭伙过日子，你有你的用处，我有我的本事。你负责打架，我负责种地，分工明确，谁也不吃亏。好，搞定，第一个小弟收编成功。末世里，药材是最值钱的硬通货，这个世界应该也一样，最好是这样，不然我这20里路就白走了，脚底板都要磨出2个血窟窿了。看病还是抓药？卖药材。这是你挖的？是，劳烦您给估个价。掌柜的，快出来！100年难得一见的大货啊！好品相，小姑娘，莫不是挖了太上老君的仙草？山里挖的，掌柜的，您给个10成价。300文，我全要了。500文，外加5斤粗粮。
小姑娘，你这价要的太高了，400文3斤粮，顶天了！我这铺子还要不要赚钱了？那我去别家问问。对面那家神龙堂看着也不错，门面也挺大的，说不定人家更识货。别，有话好商量。好，就依你，500文5斤粮，成交。小姑娘，你做生意也太狠了，我这辈子没见过这么会砍价的。第1桶金到手了，末世谈判技巧果然好用，永远要有备选方案，而且要表现得毫不在意。哼，那个掌柜估计现在还在店里捶胸顿足呢。唐颖那个体格，不吃点荤素不行，不然以后打架都没力气，谁保护我？我这叫战略性投资。再说了，把他养壮实了，干活也有劲儿。你去县城了？怎么去了这么久？我还以为你被山匪劫走了。今晚加餐，吃肉。肉？你哪来的钱买肉？黄芪卖的，500文，外加5斤粗粮。500文？我1个月的饷银才200文。你出去1只1天就赚了我2个半月的饷银。我当护卫5年攒的钱还没你1天赚的多。所以我说了，跟着我有肉吃。你那200文留着给自己买点糖葫芦填填嘴吧，或者存着将来给孩子买糖。我这些年到底在干什么？别愣着了，去烧火。今晚让你见识见识什么叫红烧肉，保证你吃了连舌头都想吞下去。你看这片地，多好的地啊！盐碱地，种不了东西。村里好些人以前试过，撒下去的种子全都烂在地里了，连野草都不长，鸟都不拉屎，兔子都不打洞。那是他们不会种，我能。这土闻起来就有股丰收的味道。丰收的味道？我只闻到一股咸味儿，你是不是饿糊涂了？不只要种，还要让它大丰收，让那些说风凉话的人都看看什么叫化腐朽为神奇。帮我翻地，我去村里收集草木灰和牲口粪肥。行，听你的，反正我也拦不住你，到时候种不出来可别哭。哭？我秋香的字典里没有这个字。秋香妹子，唐颖，你们2口子这是去哪儿了？弄得一身土。嫂子，我们去看了看村外那片荒地。那片盐碱地，哎呦喂，那地可种不活东西，你们可别白费那个力气了。以前好几户人家试过，都赔了老本，连种子钱都没收回来。有一家还气得3天没吃饭。嫂子，不试试怎么知道呢？万一成功了呢？你这丫头啊，主意也太大了。不过，你要是真能种出来，嫂子我给你敲锣打鼓，在全村人面前叫你一声活菩萨。嫂子，这话我可记住了啊！你这么早，鸡都还没起呢，天都是黑的。一天之计在于晨，早点开工。你看看你，衣服都穿反了。要你管，这块地里的石头可真多。我感觉我不是在种地，是在开矿。要不咱们改行挖石头卖算了。石头多，说明底下是活土，透气性好。只要把石头捡干净了，这地比那些沙土地要肥得多。你懂什么？这叫因祸得福。你怎么懂这么多门道？不会是土地公公的私生女吧？以前跟一个逃难来的老农学过一阵子，他教了我很多。那个老农一定是很有本事的人。是很厉害。不过他要是知道我拿他教的东西来开荒盐碱地，估计会从棺材里蹦出来骂我疯了。秋香妹子，快歇会儿，喝口水。看你们累的跟刚从河里捞出来似的，不知道的还以为你们去打仗了。谢谢嫂子，你真是我们的救命恩人。你们真要在这地上种东西啊？我还以为说着玩的。说到做到。我秋香从不放空炮，今天翻了不到半亩，
照这个速度，要翻完5亩地至少要10天，但没关系，一步一步来。罗马不是一天建成的，盐碱地也不是一天能种好的。末世10年我都熬过来了，还怕这几亩地？哼，我连丧尸都不怕，还怕你几块石头？疼吗？什么？你的手？没事，小伤而已。末世的时候，我受过比这重10倍的伤，不也活下来了？这点小伤算什么？回去我给你上药，以后别这么拼命了。地可以慢慢翻，手废了就什么都没了。你要是倒下了，我一个人可种不了这么多地。知道了，啰嗦。哼，跟个老妈子似的。老妈子就老妈子，总比看着你把自己折腾废了强。秋香妹子，不好了！你家昨天刚种下去的红薯苗全被人拔了，一根不剩，整片地都秃了。什么？你今天必须休息1天，你看看你的手都成什么样了。不行，趁这几天天气好，得赶紧把地翻完，不然错过播种期就晚了。你知道错过农时意味着什么吗？意味着我们下半年喝西北风都找到风口。你再这样干下去，手会废掉的。到时候你让我喂你吃饭，你喂我，那也不是不行，不过我心里有数。秋香妹子，不好了！你家昨天刚种下去的红薯苗全被人拔了，一根不剩，整片地都秃了。什么？谁干的？脚印是新的，昨晚干的。看尺寸，女人不止一个。地上还有打翻的灯笼油渍。秋月，你有证据吗？咱们不能冤枉好人。不需要证据，我知道是他。除了他，没人这么无聊，也没人这么恨我。女人的直觉，你不懂。女人的直觉，这算什么？你拔一次，我种一次；你拔100次，我种100次，看谁先熬不住。你那点粉够撒3亩？这是母粉，回去按1比10对草木灰，能撒10亩。老农教的，好钢用在刀刃上，好粉只撒根底下，撒多了还烧苗呢。你那老农到底还教了多少东西没告诉我？多了去了，比如还教了，遇上不长眼的邻居，别跟他吵，让他自己累死。秋月，你还有什么话好说？毁人田地，这是要断人活路！你这是要把我们村的脸都丢尽吗？我们村几百年的名声都要被你败光了！这次不拔苗了，直接把这盐水泼到他地里，让他那块地彻底变成死地，这辈子都种不出东西，看他还能嚣张到几时！表姐，这会不会太狠了点儿？万一被他发现了……少废话！他让我在全村人面前丢尽了脸，我就要让他付出代价！你们2个大男人还怕一个娘们儿不成？他还能吃了你们？他是不吃人，但他男人唐寅吃人啊！那可是上过战场杀过人的。闭嘴！动手！等你们很久了，我都等得嗑完2把瓜子了。你们再不来，我都要收工回家睡觉了。你怎么知道我们会来？这不可能！同样的招数用3次就没意思了。你第1次拔苗我忍了，第2次我记了，这第3次，我用脚趾头都能猜到你会带盐水来。你以为我是谁？我是你失散多年的亲姐姐，我会不了解你？而且你知道吗？你每次做坏事之前都会先抿一下嘴唇，你自己没发现吗？你这个习惯从小就有，改不了的。秋月，你还有什么话好说？毁人田地，这是要断人活路！你这是要把我们村的脸都丢尽吗？
我们村几百年的名声都要被你败光了。村长，我错了，我真的错了，我再也不敢了，求求你饶了我这一次，我给您磕头了。按照村规，毁人田地10倍赔偿，另罚扫祠堂半年，你服是不服？服，我服，我全都服，只要别送我去见官。还好他们还没来得及动手，不然我这半个月的功夫就白费了，那可就亏大了。这次之后他应该不敢再来了吧？都3次了，事不过3啊。但愿如此。不过以他的性格，我估计他还能作掉第4次。有些人就是这样，不撞南墙不回头，撞了南墙还要把墙撞穿，撞穿了还要骂墙为什么要站在那里。你这张嘴啊，真是比我的刀还厉害。那当然，刀只能伤人，嘴能诛心。走吧，回去睡觉了，困死我了。为了等他们，我今晚都没睡好。天快亮了，新的一天，新的开始。走吧，回去我给你热点水洗把脸。赵老板，我们村里有个叫秋香的女人，她在盐碱地上种出了庄稼，长得比良田里的还好，您说这正常吗？真是神了！这盐碱地居然真能长出这么好的庄稼，我活了半辈子头一回见。我爹活了80年也没见过，我爷爷要是还在，估计能从坟里爬出来看热闹。这秋香怕不是仙女下凡吧？要么就是土地公亲闺女。呸！土还是咸的，怎么长东西的？难道我种的假爹？我活了60多年，也是头一回见到盐碱地能有这样的收成。秋香丫头，你可是为我们村立了大功了，我要给你立块碑，就立在这地头上。各位叔伯婶娘，等收了粮，我请大家尝尝鲜，保证让你们吃了还想吃，保证让你们连舌头都想吞下去。好，秋香万岁！秋香是我们的大恩人，秋香是我们村的活菩萨。不可能，这绝对不可能！他一定是用了什么妖法，一定是正常人怎么可能在盐碱地上种出庄稼？他肯定是跟魔鬼做了交易。秋香，你别得意，我绝不会就这么算了，定要让你哭都哭不出来。我说秋月姑娘，你就不能找个干净点的地方见面？这破庙比我家的柴房还脏。赵老板，实在对不住，村里就这地方隐蔽，我找您有要紧事，10万火急。什么要紧事儿？大半夜的把老夫叫出来，我这把老骨头可不经折腾。赵老板，我们村里有个叫秋香的女人，她在盐碱地上种出了庄稼，长得比良田里的还好，您说这正常吗？哦，盐碱地上种出庄稼，你没看错？千真万确，我亲眼看到的。那红薯长得跟小孩脑袋似的，那玉米比我胳膊还粗。有点意思，这事儿我接了。那报酬方面，如果真有什么了不起的门道，自然少不了你的好处。我赵德才做生意向来公道。哼，不过你确定不是为了公报私仇，拿老夫当枪使？怎么会呢？我是真心为赵老板着想，这秘方要是到手了，您可就发财了。最好是这样。秋香，你的好日子到头了，这一次我看你怎么翻身！好一个牙尖嘴利的黄毛丫头，敬酒不吃吃罚酒，老夫纵横商场30年，还没人敢这么跟我说话。你给我等着，有你哭的时候。
这臭丫头在盐碱地种出粮食，绝对有猫腻。无事献殷勤，非奸即盗。哎呦喂，这不是赵大老板吗？什么风把你吹来了？我这破庙可容不下您这尊大佛。哎呀呀，秋香姑娘说笑了。老夫听闻姑娘在盐碱地上种出了好庄稼，那可是轰动10里8乡的大新闻呐，特地前来讨教讨教。姑娘真是女中豪杰，巾帼不让须眉，老夫佩服的五体投地。讨教不敢当，赵老板有话不妨直说，我地里还有活要干。爽快，那老夫就不绕弯子了。我想买下姑娘你的种地秘方，价钱嘛随你开，只要你开口，老夫绝不还价。1000两，2000两，你说了算。赵老板，恐怕要让你失望了。我没有什么秘方，就是老老实实的翻地、施肥、浇水。你要是想学，我可以免费教你，但没有什么秘方可卖。秋香姑娘，你这话可就说的不实在了。没有秘方，怎么可能在盐碱地上种出这么好的庄稼？老夫走南闯北几10年，吃过的盐比你吃过的米还多，可不是那么好糊弄的。哦，您吃过的盐比我吃过的米还多，那您血压一定很高吧？建议少吃点盐，对身体不好。至于秘方，我说没有就是没有。赵老板请回吧，我地里还有活要干。对了，那糕点您带回去自己吃吧，我牙口不好，咬不动甜的。那酒也带回去，我老公不喝酒，怕喝了打人。好一个牙尖嘴利的黄毛丫头，敬酒不吃吃罚酒。老夫纵横商场30年，还没人敢这么跟我说话。你给我等着，有你哭的时候。哎呦！秘方一定藏在屋里，这次我一定要找到，让秋香那个贱人哭去吧！大半夜的不在家好好睡觉，跑来我家串门，你这是想借厕所还是想借米？你怎么会？你不是应该睡着了吗？我为什么会在这里？因为我压根儿就没睡，我就知道你一定会来。你说说你，大半夜的不睡觉，跑来给我家窗户做保养，真是辛苦你了。我就是路过，从我家后院路过，大半夜偷偷摸摸的在我家附近，你这路过的挺有仪式感啊。捆起来，你自己来还是我们动手？送你去见关老爷。别！我错了，我真的错了。算了，让他走吧。你不追究？这是我最后一次放过你，记住，是最后一次。再有下次，我保证让你在这个村里待不下去，而且我会让唐姨捆成粽子，挂在村口的大槐树上示众。滚！你就这么放他走了，他可不会感恩。我知道，但他再来一次，我就有理由让他彻底滚蛋了。现在放他走是我大度，下次再抓到他，就是他找死。嫂子，我想跟你商量一件大事。啥大事儿？你怀上了？还是你跟唐嫣吵架了？嫂子，我去帮你骂他。都不是，我是想说，我想把咱们村里的妇女们都组织起来。组织起来干啥？打
打架吗？嫂子，我虽然年纪大了，但抡起扫把来可不含糊。当年我可是村里妇女打架大赛亚军。不是打架，是一起种田、养鸡、挖药材。我一个人再能干，也只有一双手。但如果大家都学会了本事，整个村子都能跟着富起来。秋香妹子，种地组还缺人不？我虽然力气不大，但我能吃苦。我就出走快走啊，不带斜眼的。我想去采药组。我从小就爱上山摘野果子，认识好几种草药呢。虽然我分不清哪些能卖钱。那个养鸡组还需要人吗？我家以前养过2只老母鸡，虽然后来都病死了，但我有经验，真的。大家好，有经验就好。从明天开始，每天早上在我家集合，我教大家怎么改良土壤，怎么育苗，怎么识别药材，保证让你们每个人都能学到真本事，年底都能攒下私房钱。秋香妹子，我们这些粗手论脚的，真的能学会吗？我连自己的名字都不会写，万一给你添乱怎么办？能，只要肯下功夫学，没有学不会的。种地不看你会不会写字，看你会不会用心。你们能把饭做熟，能把衣服洗干净，能把孩子拉扯大，这点活还能难倒你们？你们比你们家那稿子厉害多了。秋香，你这是在收买人心，你以为这样就能赢过我吗？做梦！让一群娘们种地，能种出什么花样来？等着看笑话吧，到时候颗粒无收，看你怎么收场！呸！连你也欺负我，都怪秋香那个贱人！这一季的收成，别说咱们俩，就是再加5口人也够吃2年的了。我这辈子都没见过这么多粮食。光够吃可不行，我打算留一部分做种子，剩下的直接卖给军营。卖给军营？咱们自己送去。军需官王胖子可是出了名的老狐狸，买东西从来都是往死里压价，弟兄们都叫他王八皮。他精明，我让他见识见识什么叫更精明。他扒皮，我让他把皮给我吐出来。哟，唐寅，这是什么风把你吹来了？还拉了这么一车，这是什么东西？王大人，这是我媳妇儿种的红薯，想问问君天收不收？品相倒是还行。不过唐寅啊，你也知道咱们军营采购是有规矩的，不是什么乱七八糟的东西都能收。你这红薯个头是大，但谁知道里面好不好？万一里面是空的呢？王大人，您这话说的就不对了。您要是担心里面是空的，咱们当场切开一个验下货。要是空的，我这车红薯白送给您，分文不取。哟，这位是？这是我媳妇儿，秋香。嘿嘿嘿，弟妹好口才呀！行，那就切开一个看看。还行。不过唐寅啊，你也知道，最近军营预算紧张，采购价可不高。你这红薯，我最多给你这个数，30文1斤。王大人，您这是在跟我开玩笑吧？市场上普通的红薯都要35文1斤，我这种品相的至少40文。您给30文，是想让我亏本卖吗？弟妹呀，市场价是市场价，军营采购是军营采购，咱们量大，薄利多销嘛。你想想，一次卖几百斤，积少成多嘛。王大人，您说的对，量大是量大，但我听说最近北狄那边不太平，军营正在囤粮吧？这要是打起仗来，粮食的价格可就不是现在这个数了。而且我还听说，城里那几个粮商的存货可不多了。弟妹消息挺灵通啊。做买卖嘛，总得多打听打听。王大人，我也不跟您绕圈子了，45文1斤，我优先供应军营，而且我可以跟您签长期契约，每个月定量供货，价格只涨不跌。您想想，稳定货源，固定价格，这比到处找粮商划算多了吧？哈哈哈！我唐寅，你娶的这个媳妇儿不得了啊！我这当了20年军需官，还是头一回被一个姑娘家降了军。行，45文1斤，有多少收多少，以后有货直接拉到我这儿来。
多谢王大人。那咱们就说定了。怎么了？我脸上有花？你刚才跟王胖子砍价的时候，我都不敢喘气。你知道他是什么人吗？他在军营里砍价砍了20年，从来没输过。哦，那今天不是输了吗？你赢了。那当然，也不看看我是谁。今天在集市，我还听到了另一个消息，北狄那边可能要动手了。如果真打起来，我作为百户，肯定要前去值守。那你就去，家里有我，你放心。你一个人能行吗？又要种地，又要管那群妇女，还要应付赵德才那个老狐狸。你忘了我什么人了？我可是能把王胖子砍价砍赢的女人。你只管去打你的仗，我把后方给你守得稳稳的。等你回来，保证你看到一个更富裕的家。活着就好！你小子今天砍翻了至少5个，够本了。秋香，我活着回来了，你的红烧肉得给我多做2份。好，我相信你。这才对嘛！再说了，你要是立了战功，说不定还能升官呢。到时候我就是官太太了，多有面子。你呀，脑子里整天都在想些什么？想怎么把你培养成大将军啊？当了5年兵，当了5年兵，说不怕每次上战场，说怕又有点丢人，但是我有要守护的家和国。秋香，等我回去，我还要吃你做的红烧肉呢。上次那锅我还没吃够，你就给张嫂子家送了一半。冲啊！回去一定要跟秋香说，打仗这活真不是人干的，她在家种地比我轻松多了。唐爷，你没事吧？你流了好多血。没事，我还活着，就是有点疼。妈的，真疼！活着就好！你小子今天砍翻了至少5个，够本了。秋香，我活着回来了，你的红烧肉得给我多做2份。我种那么多地给谁吃？给你自己吃啊！你一个人吃5亩地的收成，吃到明年都吃不完。还贫？信不信我给你上辣椒水？别！我错了，我闭嘴。你受伤了，怎么回事？别紧张，看着吓人，其实就是皮外伤。真的，我当了5年兵，轻重伤还分得清。皮外伤能流这么多血？你给我坐下。还行，不算太严重。但你管这叫皮外伤？皮外伤能划这么深？我这不是怕你担心吗？战场上刀剑无眼，能活着回来就不错了。这点伤比起隔壁老李断的那条胳膊，已经是烧高香了。你倒是会安慰自己，跟更惨的人比，你就不疼了是吧？那可不，人得知足。你说你打仗就打仗，能不能小心点？我一个人守着那些粮食有什么用？我种那么多地给谁吃？给你自己吃啊！你一个人吃5亩地的收成，吃到明年都吃不完。还贫？信不信我给你上辣椒水？别！我错了，我闭嘴。喝了，补血的，早就炖好了，想着你今晚该回来了。秋香，谢谢你。谢什么谢？你是我男人，我不照顾你谁照顾你？不过下次再把自己搞成这样，至少给我完整的回来，别缺胳膊少腿的。
不然我改嫁都没人要，还得被人说克夫。好，我记住了。为了你不改嫁，我也得全虚全伪的回来。哈哈哈哈哈哈！好，唐寅，这3个月来，你屡立战功，杀敌无数。本将决定擢升你为总旗，统领100人队。谢将军提拔。你这是升官了？这身衣服哪儿来的？借的？总之，将军亲自提拔的。真的？太好了，我男人当官了！低调低调，不就是个总职吗？又不是大将军。低调什么低调？总旗也是官儿，今晚必须庆祝。我去杀只鸡，不，杀2只，1只炖汤，1只红烧。哎，别，那2只鸡是留着下蛋的，你杀了它们以后咱们吃啥？那就杀1只，另1只留着下蛋。今晚先吃一半，明天再吃另一半。你这庆祝方式还挺朴素的。朴素什么朴素？这叫会过日子，你懂什么？怎么回事？上周还好好的，怎么说关就关了？还欠我3只野兔的钱没结呢！你不知道，聚贤楼的老板得罪人了，被人举报偷税漏税，官府直接来人查封了。听说背后有人在搞鬼，专门针对他的。那老板走的时候哭的呀，比死了亲爹还惨。有人在搞鬼！好你个赵德才，买不到我的秘方就开始断我的销路是吧？这一招釜底抽薪玩得挺溜啊，不愧是老狐狸，阴险得很。可惜你算错了一步，我秋香从来不走单行道。那3只兔子的钱，我早晚要从赵德才身上讨回来。怎么了？送货不顺利，还是被狗撵了，还是牛不听话了？聚贤楼被封了，我怀疑是赵德伐那个老狐狸干的。他买不到我的秘方，就开始玩阴的，把我的销路给断了。那3只兔子的钱还没结呢。别着急，回屋慢慢说，咱们想想别的办法。这个混蛋，要不要我去找他谈谈？我最近刚学了几招擒拿手，正好拿他练练手，保证让他哭着喊你姑奶奶。不用，你去找他，他肯定不认账，反而打草惊蛇。他想断我的路没那么容易，我还有别的办法。什么办法？你不会是想去把他家粮仓烧了吧？那我得准备火折子。想什么呢？我是守法公民，他不让我卖给酒楼，那我就直接卖给军营。军需官王胖子那边，我可是已经搭上线了。赵德才千算万算，算不到我还有这一手，我就不信了，还治不了你这个老狐狸。看看谁厉害！他以为断了我一条路，我就无路可走了。哼，我秋香的路四通八达。有道理，还是我老婆聪明。那赵德才知道不得气得吐血？那当然，不然怎么当你老婆？走吧，进屋吃饭。吃饱了才有力气跟那只老狐狸斗智斗勇。啊？多少？2000斤蔬菜，500斤肉。弟妹，你确定你没发烧？这可是按月供应，你这小身板能扛得住？秋香姐又来了，今天带啥好吃的了？
哟，弟妹来了，今天怎么有空来看我？是不是又拉红薯来了？上次那批可抢手了，弟兄们都说好吃。王大人，今天不光是送货，我还有一笔大买卖，想跟您商量商量。大买卖？多大？比你上次那3000斤红薯还大？弟妹，你这是要发大财呀！我想跟军营立长期的供货契约，每月供应2000斤蔬菜，500斤肉，价格低1成，条件是优先采购，现银结算，月底清账，不赊欠。啊？多少？2000斤蔬菜，500斤肉。弟妹，你确定你没发烧？这可是按月供应，你这小身板能扛得住？我组织了全村妇女一起种地养殖，产能绝对没问题。您要是不放心，可以先签1个月的试用期。我要是供不上，您扣我货款都行。我邱香香说到做到，立字为据。好，有魄力，我就喜欢你这种爽快人。立气，现在就立气！我让文书马上起草。弟妹，你可是给我送了一份大礼呀！断了他的销路，看他还能蹦跶几天。一个黄毛丫头也敢跟我斗？我吃过的盐比他吃过的米还多。东家，不好了，出大事了，天塌了！什么事儿大惊小怪的？天塌了有高个子顶着，慌什么慌？那个秋香，他直接跟军营立了供货契约，每个月2000斤蔬菜，500斤肉类，价格比市价还低1成。王继续当场就拍了吧！你说什么？他跟军营立了契约，他哪来的那么大的产能？他难道会分身术不成？他把全村妇女都组织起来种地养殖了，现在整个村的娘们儿都跟着他干。他种地靠什么？靠水。去，把他地头上游的那条溪流给我堵了，我看他还怎么种。没水浇地，他那些宝贝庄稼3天就得蔫儿，5天就得死，10天就得全军覆没。岂有此理！这个臭丫头，她居然来这一手，她这是要断我的财路啊！我断她一条路，她就开一条更大的路。她以为军营是她家开的吗？王胖子那个吃货就这么轻易被他收买了？2斤猪肉就把他打发了？东家，那我们现在怎么办？怎么办？还能怎么办？给我盯紧他！我就不信他没有破绽。一个种地的丫头还能翻了天不成？签了军营合同是吧？好，好得很，翅膀硬了是吧？那我就让你种不出东西来。我看他拿什么交货，到时候王胖子第一个饶不了他。东家，您的意思是？他种地靠什么？靠水。去，把他地头上游的那条溪流给我堵了，我看他还怎么种。没水浇地，他那些宝贝庄稼3天就得蔫儿，5天就得死，10天就得全军覆没。东家，这会不会太缺德了？堵人水源是要断人活路啊，传出去对您的名声不好。怕什么？出了事我兜着。她一个黄毛丫头还能翻了天不成？去办，连夜给我办，办好了赏你5两银子。得嘞，您是东家，您说了算。不过这缺德事儿干多了，晚上不怕鬼敲门吗？不对劲，这个季节不应该断水啊！前几天还下过雨，溪流不可能干得这么快，除非有人动了手脚。好家伙，赵德才你可真行啊！堵我水源，亏你想得出来。这种损招也就老狐狸想得出，垒得还挺结实，真是难为你了。
行，你有本事赌，我就有本事找，看谁耗得过谁。你堵得住溪水，堵不住我秋香的路。啊，怎么了？看你脸色不太好，谁惹你了？我去找他算账。是不是秋月又来作妖了？赵德才把上游的水给我堵了，地浇不了，庄稼撑不过3天。什么？我找他去。这个老东西，活腻了是吧？我今天就让他见识见识什么叫真正的断水源。别急，别急，你去找他，他肯定不认账，说不定还反咬一口，说你诬陷他。到时候他倒打一耙，说你欺负老人家，你跳进黄河也洗不清。那怎么办？总不能看着庄稼旱死吧？那可是咱们半年的收成，我还指着那些粮食换钱给你买新衣裳呢。他不是堵水吗？那我就让他知道，姑奶奶我不光会种地，还会找水。找水？去哪儿找？你会求雨啊？还是你认识龙王？求雨我不会，但找地下水我会。明天一早跟进山，我让你见识见识什么叫绝处同生。你还会找地下水？你还有多少本事是我不知道的？你到底是种地的还是挖井的？多着呢，慢慢你就知道了。走，进屋吃饭，吃饱明天好挖水。还真有，这底下真的有水，这根破树枝还真管用。那是，你以为我跟你闹着玩呢？我说了，这是老祖宗的智慧，你不懂。你这是在干嘛？一大早把我拉进山，就是为了看你跳大神？找水，看不懂就别说话，影响我发挥。拿根树枝找水，你当自己是风水先生啊？还是你昨晚做梦梦见龙王告诉你了？这叫柳枝寻水法，是老一辈传下来的土法子。柳树喜欢水，用柳枝到地下的水脉。你不懂别瞎说，一边待着去。我怎么觉得你在忽悠我？这根树枝要是能找到水，我把它吃了。那你准备好蘸酱吧。这里，下面有水，我感觉到了。真的假的？你确定不是树枝自己弯了？行吧，你说了算，挖挖看。挖不到，我把树枝吃了。还真有，这底下真的有水，这根破树枝还真管用。那是，你以为我跟你闹着玩呢？我说了，这是老祖宗的智慧，你不懂。怎么样，那根树枝你还吃不吃？我先留着，等会儿再吃。等等，下面有东西，不是石头，声音不对。这是墓碑，这荒山野岭的怎么会有坟？不像墓碑，墓碑不会埋这么浅，而且这石板的形状太规整了，倒像是什么入口。入口？什么入口？地窖入口？挖开看看不就知道了。来，搭把手。是个山洞，我就说嘛，这下面有东西。这荒山野岭的怎么会有个洞？看起来不像天然形成的，倒像是人工挖的。进去看看不就知道了。来都来了。你疯了？里面什么情况都不知道，万一有野兽呢？万一有毒气呢？万一塌方了呢？你一个大男人还怕黑？有野兽正好，今晚加餐，走不走？走，但你走我后面，有事我先顶着。这才像我男人嘛！走吧，探险去。这地方感觉不对劲，阴森森的，像是有人住过。该不会是什么山贼的老巢吧？还是什么千年古墓？不是住过，是藏过东西。你看这洞壁，凿痕很整齐，明显是人工开凿的。
谁会住在这么潮的地方？风湿都能给你住出来，晚上腿疼的睡不着觉。你连这个都看得出来？你以前是盗墓的，还是说你是风水先生转世？你才是盗墓的，你全家都是盗墓的，这叫观察力，懂不懂？多读书，多看报，少吃零食，多睡觉。我倒是想读书，家里唯一一本书还是你从山洞里捡的。有发现？我就说这洞里有东西，我的直觉从来没出过错。农政要术批注本，这是古代农学家的手折。老天爷，这可是宝贝啊，比黄金还值钱！上面写的什么？我怎么一个字都看不懂？这字也太潦草了吧，比我写的还难看。老天爷，这里面记载了好多失传的种植技术和药材培育方法。你看这段，讲怎么在贫瘠土地上育肥的，正好可以用在咱们的盐碱地上。还有这段，讲怎么嫁接果树的，学会了以后咱们就能吃上新品种的水果了。比你的黄芪还值钱。那根黄芪不是卖了500文吗？这破书能卖多少？黄芪算个啥？那是消耗品，卖了就没了。这本东西是知识，知识你不懂，知识你懂不懂？知识就是力量。要是卖给懂行的人，够我们吃一辈子。别说500文，500两都有人抢着要。到时候你就不用打仗了，天天在家躺着数钱就行。500两，就这本破书，比我打10年仗赚的都多。那我以后是不是不用拼命了？靠你卖书就能养老了？想得美！这本书我自己要先研究透了才能卖。等我学会了上面的本事，咱们还愁没钱？到时候别说500两，5000两都不在话下。5000两，那我是不是可以买个大房子了？何止大房子，你都能买个官当了。这个天字是什么意思？哪个天？天王老子？还是天下第一？还是说这是个令牌？这个标记，我好像在哪儿见过。在哪儿？快想想，是不是在军营里见过？想不起来了，但总觉得不是什么好东西。这符号看着有点邪乎，不像正经人家的东西。管他呢，先带回去再说。反正放在这儿也是生锈，不如拿回去研究研究，说不定能卖个好价钱呢。此地不宜久留，我们走。等等，你听。有人来了，不止一个，脚步声很沉，像是练家子。好家伙，我们前脚出来，后脚就有人来了。这些人什么来路？难道冲那本书来的？来者不善，得赶紧撤。不好，有人来了，快躲起来！别出声，看样子是冲着这边来的。有人来过了，脚印还是新的，泥土还没干够，应该刚走不久。东西还在不在？那本手书还在不在？下去看看就知道了。你们2个跟我下去，其余人在外面守着，一只苍蝇都不要放出去。他们是冲着那本手竹来的，我就知道那东西不简单。你怎么知道？说不定他们只是路过，想上个厕所呢。你瞎呀！
那个桶牌上的天字跟他们衣服上绣的标记一模一样。你见过谁上厕所还穿着带标志的统一制服？还真是，这下麻烦了。这些人一看就不是善茬。东西不见了，铁匣子是空的，有人比我们先到了。肯定是被刚才那2个人拿走了，脚印是新的，他们肯定还没走远，追！分头搜，发现踪迹立刻发信号。跑！现在，立刻，马上！我的石板还没盖上呢！都什么时候了，还管石板？保命要紧！在那边有动静，追！早知道就不谈那本破书了，书还没捂热乎的，命都快没了。这是哪儿？怎么到处都是白的？我们是不是跑到天上来了？不知道，但这雾不对劲，太浓了。正常的山雾不会这么重，而且现在已经是上午了，按理说应该散了。我刚才在这棵树上做了个记号，用刀刻了个10字，然后我们往前走了一段，现在又绕回来了。你看，这个10字还在。这地方邪门，我们是不是遇到鬼打墙了？不是邪门，是地形的问题。这片林子长在洼地里，雾气散不出去，加上树木长得差不多，很容易迷路。跟鬼打墙没关系，别自己吓自己。那怎么办？总不能在这里过夜吧？这鬼地方连个遮风挡雨的地方都没有，晚上还不得冻死？跟我走，别转了，你转得我头晕。你知道路，你连这是哪儿都不知道，怎么走？看树冠，朝南的一面枝叶更茂盛，因为阳光充足。跟着树冠指示的方向走，一直往南就能走出去。你连这个都懂？你到底是种地的还是看风水的？以前跟一个老农学的，他说在山里迷路就看树冠，看蚂蚁窝，看水流方向，总有一种能用上。他还说实在不行就看苔藓，苔藓长在背阴面，也就是北面。那个老农到底是什么人啊？怎么什么都知道？他不会是从天上掉下来的吧？他就是个普通老农，只不过活得久了，经验丰富而已。你多活几年也能知道这些。我多活几年也未必知道这些，我连自己家门口的树是朝哪长都不清楚。到了，我就说能走出来吧。怎么样，服不服？秋香，你到底还有多少本事是我不知道的？你连在雾里都能分清方向，你上辈子是信鸽吧？多着呢，以后慢慢告诉你。反正你只需要知道，跟着我走，不会把你带沟里去就行了。好，我等着。反正这辈子还长，你慢慢说，我慢慢听。行了行了，别肉麻了，赶紧回去吧，我饿了。而且我还急着回去看那本手札呢。老天爷，这本手札太有价值了，里面不仅记载了种植技术，还有药材鉴别、土壤改良，甚至还有一套完整的堆肥方法。你看这段，连怎么沤肥不臭都写了。我终于不用被村里人投诉我家粪坑太臭了。张诗诗上次还说，隔着3条街都能闻到。那个铁匣子里不是还有几枚玉简吗？那是什么？会不会是武功秘籍、降龙18掌那种？这上面刻的好像是地图，不对，更像是某种标记图。你武侠小说看多了吧？还降龙18掌，我还打狗棒法呢。这是矿脉分速图，老天爷，这是一张藏宝图啊！我就说那铁匣子不简单。矿脉？什么矿脉？金矿、银矿？咱们是不是要发财了？我可以不用打仗了。你看这里，还有这里，还有这里，标注的都是不同矿场的位置。铁矿、铜矿，还有一个标注了云母的地方，就在我们找到守节的那个山洞附近。难怪那些黑衣人要找过来。所以那些黑衣人是为了这张地图来的，他们不是冲着那本种地的手招，而是冲着这张图。那本破书只是个幌子。很可能，这张地图的价值比那本手札还要大。手札是知识，地图是资源。
有了这张图，就能找到矿藏，有了矿藏就能铸造兵器，打造盔甲，这是战略资源。换句话说，咱们捡了个烫手山芋，还是个会爆炸的那种。那我们岂不是捡了个催命符？那些黑衣人要是知道地图在咱们手里，还不得把咱们家翻个底朝天？何止是翻个底朝天，怕是连咱们家茅厕都要拆了找一遍。唐寅，这东西留在我们手里，迟早会引来更大的麻烦。那些黑衣人既然能找到山洞，就一定能找到我们家。你说我们该怎么办？你想怎么做？不管你做什么决定，我都支持你，哪怕是跑路，我也陪你。我想把它交给军营，交给值得信任的人。这东西在我们手里是烫手山芋，但在朝廷手里就是一笔战略资源。与其让他在咱们手招祸，不如把它换成实实在在的好处，说不定还能给你换个官当当。我陪你。明天一早，我陪你去军营找将军。正好我也想知道那帮黑衣人到底是什么来路。你不怕？这可是要得罪那些黑衣人的，他们看起来可不是好惹的。怕什么？我连北狄人都砍过了，还怕几个不敢露脸的黑衣人？再说了，我老婆都这么有胆量，我不能拖后腿啊，不然以后在家里怎么抬得起头？就你会说话。行了，早点睡吧，明天还有正事要办。这张地图你们是从哪里得到的？这不是普通的地图，这上面的标注，老天爷！回将军，民妇在山中偶然发现了一个山洞，在山洞里找到了这本手笛和这张地图。当时还有一群黑衣人在追我们，差点就命丧当场。那叫一个惊险刺激，比过年赶集还热闹。好啊，好啊！这张图上标注的矿脉，正是朝廷一直在秘密寻找的。特别是这处云母矿，它是制造强弩和盔甲的关键材料。有了它，边关将士的装备至少能提升一个档次。你们知道这有多重要吗？比打10场胜仗还重要。将军，我和秋香商量过了，愿意将这张地图献给朝廷，充作军用。我们留着也没什么用，又不能当饭吃，不如交给能用它的人。好小子，我没看错你。这件事我会如实上报朝廷，为你请功。到时候别说总旗，千户都有可能。你小子算是娶对媳妇儿了。谢将军提拔，末将一定再接再厉。民妇不敢居功，只愿这些东西能帮到边关将士，早日击退北狄，让大家都能过上安生日子。将士们平安了，我们老百姓才能安心种地。唐尹家的，你是个有见识的女子。本将听说你还带着村里的妇孺种地养殖，供应军营粮草，连王胖子那个挑剔鬼都对你这赞不绝口，说你种的红薯是他这辈子见过最大的。回将军，民妇只是尽己所能，将士们在前面拼命，我们在后方总得做点什么，不然良心过不去。再说了，王大人也是个爽快人，跟他做生意很痛快。好，以后军营的粮草采购优先从你这里走。另外，本将会上书朝廷，为你请一个巾帼功勋的名号，这是你应得的。将军，这民妇只是一个种地的，这如何使得？这称号听起来也太吓人了。哈哈哈哈哈！你当得起？种地怎么了？种地也是为国效力。没有粮食，将士们拿什么打仗？你做的贡献不比前线杀敌的将士小。再说了，你这一张地图抵得上千军万马。还不快谢恩，这可是天大的荣耀。民妇谢将军恩典，将军英明神武，福泽边长，寿与天齐。行了行了，别拍马屁了，回去等好消息吧。这个还能摘一下，求你别摔了。凭什么？凭什么她一个罪女能当上巾帼功勋？我呢？啊！我为这个家做牛做马，洗衣做饭，扫地喂鸡，伺候你这个没出息的男人，得到了什么？我连个表扬都没有，连隔壁张嫂子养的狗都比我受重视。秋爷，你别激动，
这事儿咱们惹不起。他现在可是将军面前的红人了，咱们得罪不起。惹不起？你一个大男人，连个女人都斗不过，你还有脸说？你还是不是男人？你看看人家唐颖，再看看你自己，人家升总旗了，你呢，当了10年把总，原地踏步。你还有脸怪我？要不是你3番5次去招惹他，会闹到今天这个地步吗？第1次拔苗，第2次泼盐水，第3次半夜去偷东西，你当人家是傻子吗？人家早就看穿你了。我告诉你，从今天起，你给我老老实实待在家里，再敢出去惹事儿，我就休了你！你敢？你看我敢不敢？反正我王某人虽然没啥大本事，但休妻的权利还是有的。大不了我打一辈子光棍儿，也比天天被你骂强。秋香，我输了，输得一塌糊涂。从一开始我就错了，当初要是我不招惹他，好好跟他相处，是不是现在也能跟着他一起种地赚钱了？说不定还能混个小组长的。我的茶壶啊，3000银子啊，我攒了2个月私房钱才买的呀，早知道就不摔了。我的金条，我的银票，我的鱼丸纸，还有我的貂皮大衣，都带上，都带上，一件都不能落下。东家，不好了，出大事了！军营那边来人说要查咱们的账，说是将军亲自下的令，人已经到了县衙门口了。什么？这么快？不是说好了明天才查吗？他们怎么不按套路出牌？这大半夜的查什么账啊？听说是因为那个秋香献了地图，将军很高兴，顺带就查到了咱们之前堵他水源的事儿，还有聚烟楼那事儿也被翻出来了，还有去年咱们掺沙子卖粮的事儿，也不知道怎么被抖出来了。这个贱人，早知道当初就该下狠手，当初就该往他地里泼砒霜，不对，就该直接把他绑了扔山里去。东家，现在说这些也没用了，咱们赶紧跑吧，再不走就来不及了，马蹄子都备好了，包袱也给您打包好了。跑，但现在跑，我不甘心。我赵德才纵横商场30年，从来没有这么狼狈过。被一个黄毛丫头逼得跑路，传出去我这张老脸往哪儿搁？你把这封信连夜送到县城衙门去，就说秋香私藏禁书，图谋不轨，就说他跟山里的反贼有勾结，就说他那些庄稼都是用妖法种出来的。东家，这是诬告啊！万一查出来是假的，可是要坐牢的。查出来，等我跑远了，查出来又能怎样？他们还能追到天涯海角抓我不成？就算我走了，也要让他脱一层皮，让他知道得罪我赵德才的下场。呸！想拉我垫背，我可不想陪你死。这破事儿我早受够了。总算清静了。明天去跟秋香姐认个错，说不定还能在她那儿找份活干。嬴政，这不是管后勤的吗？管粮草，管马车，管仓库，管伙夫。我一个冲锋陷阵的武将去管后勤，这不是让我改他当账房先生吗？我连自己的俸禄都算不清楚。管后勤怎么了？
管后勤才是实权职位。你知不知道，整个军营的粮草采购、分发、调度都归你管？这意味着什么吗？意味着什么？意味着我以后天天跟账本打交道，那还不如让我去看北敌人呢。意味着以后咱们家的粮食可以直接走军营采购渠道，省掉中间商赚差价。意味着你手里握着整个军营的物资命脉。你以为将军是随便给你安排个闲差吗？这是在栽培你。多少人想当这个营称当不上呢？对啊，我怎么没想到？那我以后是不是可以光明正大的给咱们家留点好粮食了？想什么呢？要以公为先，咱们可不能做那种以权谋私的事儿。不过嘛，在步步违反规定的前提下，稍微照顾一下自己人也是可以理解的。比如说，优先采购咱们村妇女种的菜，这总没问题吧？懂了，还是我老婆聪明，既办了公事，又照顾了自家人，一举两得。唐寅这小子打仗是一把好手，管后勤也是一把好手，看来他那个媳妇儿没少教他。这账本做的比我军师还清楚，每一笔都记得明明白白。将军说的是，听说他媳妇还把全村妇女组织起来种地养殖，供应军营粮草。现在整个边关的菜价都被他压下来了，老百姓也能吃上便宜菜了。哈哈哈，好一对夫妻档，一个管前线，一个管后方，边关何愁不稳？这样的夫妻才是咱们大萧的栋梁。你把这家店盘下来了，多少钱？你哪来的钱？你是把咱们家那2头猪卖了，还是把我卖了，还是把咱们家屋顶的瓦片接下来卖了？你有咱们家的猪值钱吗？对啊，以后这里就是咱们的秋季农资铺，卖种子、卖农具、卖肥料，还免费教大家种地技术。至于钱嘛，我攒的，加上张嫂子他们入的股，还有军营预付的货款，7凑8凑刚好够。放心吧，没卖猪，也没卖你，也没接瓦。免费交？那咱们赚什么？你总不能天天喝西北风吧？西北风也不管饱啊。赚口碑啊，口碑起来了，还怕没钱赚？你想想，全县城的农户都来我这里买种子、学技术，种出来的庄稼又好又多，到时候他们卖粮食是不是第一时间想到我？这叫放长线钓大鱼，放种子钓金元宝。高，实在是高！我老婆这脑子，不去做生意，真是屈才了。你要是早生几年，边关首富就没赵德才什么事儿了。所以你以后好好干你的营政，我做我的老板娘，咱们夫妻联手，边关首富指日可待。到时候给你买匹新马，别整天骑那匹老掉牙的了。秋香妹子，你可太厉害了！从当初那个病殃殃的醉奴，到现在开起了自己的店铺，嫂子我真替你高兴。你还记得当初在囚车上你那副样子吗？头发乱得跟鸡窝似的，谁能想到有今天？嫂子，这不算什么，以后咱们的日子还会更好。当初要不是你和大家帮我，我也不可能有今天。这店铺是大家的，赚了钱大家一起分。今晚都别走，我请客。对面包子铺的肉包子管够。好，秋香姐万岁！秋香姐是我们的大恩人。秋香，这1年多来辛苦你了。从囚车到店铺，你吃了不少苦，我看着你都瘦了一圈。辛苦什么？咱不是说好了吗？搭伙过日子，各取所需。你保我安全，我让你衣食无忧。再说了，这点苦算什么？瘦了正好，省得减肥了。现在看来是你让我衣食无忧才对。我这个总结营政，俸禄还没你1个月赚得多，说出去都没人信。知道就好，以后对我好点，不然我不给你做饭吃。
让你天天啃馒头。别，我一定对你千依百顺。你说往东我不敢往西，你让我打狗我不敢撵鸡，你让我吃馒头我绝不敢喝粥。你们要拒止，这可是抗旨不遵，是要掉脑袋的。你们俩胆子也太大了吧！这可是去京城享福的机会。唐总裁，京城800里加急密信，皇上亲自批示的。这，我没看错吧？皇上竟然要调我进京城去神机营？怎么了？不会是你偷藏腊肉的事儿被发现了吧？还是你上次喝多了跟将军称兄道弟的事儿被告状了？你自己看，朝廷调令，命我即刻进京担任神机营副统领，连你的任命都写上了，说什么唐秋氏辅佐有功，一并入京赐宅。神机营副统领，还赐宅，这是要让我们搬家去京城？那我的店怎么办？我的地怎么办？我刚种下去的那批冬小麦怎么办？将军说这是天大的荣耀，多少人求都求不来，还说这是祖坟冒青烟了。那你怎么想的？你真的想去京城当这个神机营副统领，离开我们好不容易扎根的边关吗？我不想走。哦，说说理由。我生在边关，长在边关，我的兄弟们在边关，我的地在边关，我的老婆在边关。我跑去京城干什么？给皇帝看大门吗？还是天天跟那些文官勾心斗角？好巧，我也不想走。我的店刚开起来，我的地刚养肥，我的姐妹们刚学会种地。我跑去京城干什么？跟那些贵妇人喝茶赏花聊八卦吗？我连他们聊的话题都插不上嘴。那咱们就不去了。抗旨的后果，你可要想清楚了。不去了，天高皇帝远，他还能派人来绑我们不成？绑得了我的人，绑不了我的心。你们要拒止，这可是抗旨不遵，是要掉脑袋的。你们俩胆子也太大了吧！这可是去京城享福的机会。将军，末将知道这是抗旨，但末将的根在边关，末将的兄弟们还在边关守着，末将不能丢下他们自己去享福。京城不缺我一个副总领，但边关的兄弟们需要一个信得过的人管后勤。将军，民妇斗胆说一句，京城不缺一个神机营副统领，但边关缺一个会种地的人。边关的将士需要粮食，边关的百姓需要活下去的希望。民妇愿意留在边关，带着大家把这片土地种活。等哪边边关的粮食多的吃不完，再考虑去京城也不迟。你们知不知道，你们拒的不是一份调令，是一个飞黄腾达的机会，是多少人做梦都想要的荣华富贵。将军，末将的飞黄腾达不在京城，在边关。末将的荣华富贵，就是我媳妇儿种出来的那些粮食。好一个飞黄腾达在边关！既然你们心意已决，本将就替你们上书朝廷，就说边关离不开唐寅，更离不开他那个会种地的媳妇。皇上要是怪罪下来，本将替你们担着。秋香，出事了。什么事？北狄那边传来消息，他们今年草原大旱，牛羊死了大半，入冬之前，他们一定会南下抢粮。秋香妹子，今年这红薯长得也太好了吧，一个顶去年2个大。我家那口子说，这辈子没见过这么大的红薯。那当然，也不看看是谁种的。今年咱们不光要吃饱，还要有余粮卖到关内去，让关内的人也尝尝咱们边关的粮食。秋香姐万岁！咱们跟着秋香姐有肉吃。京城再好，也不是我的家，我的家在这里，在这片我从银岩地改良出来的沃土上。末世10年教我学会了怎么活下去，而现在，我学会了怎么让更多人活下去，而且活得好。塞上江南，就从今天开始吧。总有一天，这里会变成最富庶的地方。
不对劲，今年秋天的雨水太少了。往年这个时候至少还有2场雨，今年1场都没有，这地都干得裂开了。秋香，出事了。什么事？北敌那边传来消息，他们今年草原大旱，牛羊死了大半。入冬之前，他们一定会南下抢粮。大旱、抢粮，两边同时来，天灾人祸一起撞上，这可真是个大考验。一个是天灾，一个是人祸。今年这个冬天怕是不好过了，咱们必须提前做好最坏的打算。大旱是吧？北敌要来抢粮是吧？好得很，那就让他们看看，咱们边关人是怎么在天灾和人祸里活下来的。我就知道你会这么说。走，召集大家开会，咱们得想办法抗寒，还得想办法囤粮备战。这个冬天，咱们不仅要活下去，还要活得比往年更好。